一艘钢铁大船也能漂在海上，关键不是材料轻，而是它换走够多水，把自己变成更大的水块，让水帮它拖住。排开的水越多，浮力越大。阿基米德原理，任何物体在水中会受到一个向上的浮力，这个力等于它排开的水的重量。只要浮力大于等于船重船就能浮起来。船体形状让重量分散强大体积，船不是整块钢板，而是空心的船舱。形状与内部空间让同样重量占更大体积，平均密度变小，浮力因而足够支撑整艘船。稳定性来自重心与浮心的配置，安全航行还要靠重心货物。燃油位置与浮心排水中心配合，设计得当会让船遇浪时自动回正，不会翻覆。下次看到大船经过，想想它其实是在跟海水借一把力。留言加按赞加追踪，说说你最想坐哪种船上去旅行。